我是用 AI 做游戏的老刘，但我发现学 AI 并不能缓解焦虑。今天学个小龙虾，明天学个 agent， 后天学个 skill， 学完发现你也不知道能拿它干嘛。我在很长时间里也是这种状态，整天担心，哎呀 AI 现在发展这么快，是不是很快就能替代我的工作了？最后发现吧，这是个死局。就如果 AI 不行，那我用了也没什么用；如果 AI 行，那我工作就没了。后来我慢慢意识到，就不是我们不够努力，也不是我们没有学到很好的 AI 工具，而是我们没有找到跟 AI 正确共存的方式。它只是一个强大的工具，但问题是大多数时候我们也只是一个工具。如果让我们做自我介绍，大概率会说我是什么学历、什么职业、什么工作经历，也就是作为一个工具我有多大利用价值，而不是我的想法、爱好、情感这些作为人的属性。当我们习惯了把自己的身份认同客体化成一个工具的时候，自然就会对 AI 这个更好的工具产生恐惧和排斥。人不会因为拖拉机的发明提高了耕地效率而排斥它，但是牛会。而且一头牛如果想通过学习拖拉机的驾驶来避免自己被淘汰，也是不现实的。当然把自己当工具并不是我们的错，因为这个世界一直都要求我们这么做。从小到大，我们的兴趣爱好被叫做不务正业，情绪表达被定义为不稳定，甚至我们对要求我们学习的内容有一点进一步探索的欲望，都会被要求说你不用管这个，背下来就行。这个世界要求和筛选的是那些把 A 输入脑子就能稳定高效的产生 B 的人肉计算器。这个工具化的规训是成功的，是压倒性的，以至于我们自己都经常认为人就应该是这样的。但人类终究没有办法100%像工具那样生存，慢慢的我们就会觉得活得没意思、没意义，进入中年危机。而找到自我这件事又极其困难，这意味着你要和世界去对抗，也要和你心里那个代表着世界的话事人，也就是拉康心理学中的那个大他者做对抗。我自己就是一个例子，我从小就是个标准的差生，写作业1个小时都坐不住，但会坐在那儿一整天在草纸本上写游戏策划。我从小就喜欢计算机，初中的时候就学完了 Macromedia 的网页3剑客，高中的时候考了 Adobe 的认证设计师，结果大学报志愿的时候被父母一句啊你数学这么差，学什么计算机给劝住了，报了建筑学专业。大学的时候考英语4级，我考好几年我都考不下来，但是我们学院都没有计算机的课，我自己自学了1个月，考下了计算机3级。我在10年到15年这个互联网发展最迅猛的时间段里，完全没有去做我最擅长的计算机相关的事儿，而是一直在做我从小都不擅长但是就是应该去做的那个考1级注册建筑师啊，用尽了我所有业余的时间和精力，到最后无功而返。为了去一个央企，我连最后感兴趣的设计都放弃了，做了咨询。就回看这些年我所有的决定，其实没有哪个是别人逼我做的，全都是我当时认为最合理、最应该做的决定。但这些决定就让我离自己越来越远，活得越来越像个行尸走肉。到最后，那个曾经在大学一边住院打点滴，一边复习考雅思，整天熬夜做作品集申请留学的我，变成了在办公室混吃等死。我只想对曾经的自己说一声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曾经把那个那么努力的你活成了现在这个熊样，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从来没有怀疑过我做出的那些决定，只是觉得自己太笨了，不够努力，没天赋，活该这样。即使在17年我开始接触到 Unity， 但在随后的4年里，我拿它做建筑可视化，做 BIM， 做实验室，做展厅，甚至我还开发过 HoloLens 的应用。我拿一个游戏引擎做了我能想到的所有事情，就没想到拿它做游戏。因为在我脑子里，那个大他者一直告诉我，游戏这个东西就是玩物丧志的，是不务正业的，玩有什么价值？你即使去了一个游戏公司，你也叫没有正经工作。所以我在做真实的自己这个门口徘徊了很多年，想进又不敢进，想走又舍不得。即使到最后，我也不是自己幡然醒悟的，而是一个35加的中年人被裁了，发现自己所处的行业正在崩塌，无路可走，想转行不够年轻，想退休不够老，想干铁人3项身体又不够好。之后我脑子中那个大他者终于跟我说，我决定放过你了，因为你已经没有利用价值了。直到这个时候我才意识到，就当做什么都已经不行的时候，那其实做什么都行了。而在这个时候，我脑子里才瞬间蹦出那个早就应该出现的3个字，叫做游戏。我们绝大部分人在面对大他者的时候是无力的，甚至是不自知的。只有在面对像中年失业这种存在主义危机的时候，我们才会被迫去想，如果我们不被这个世界所需要了，那我是谁？我该做什么？而 AI 的到来就让这个危机平等的降临到我们每个人的头
头上。我觉得 AI 不会毁灭人类，但是它极大的冲击了什么是人的定义，逼我们去思考，去寻找我们除了脑力劳动以外的价值。我相信其实没有人不希望自己的性格、爱好、情绪、思想这些作为人类的主体性的部分被看见、被认同、被喜爱。我们只是一直以来不被允许这一部分被表现。其实这个世界上最有价值的部分一直都是作为人的部分，但是当人从来都是极少数人的特权，我们只能作为工具去放大他们的人性。 AI 的意义就在于它让做人这件事情平权了。 AI 可以让一个导演专业的学生直接产出作品让观众看到，一个画家可以借助 AI 写程序把自己的画变成游戏。当我们可以不只做生产线上的一环，而是可以用 AI 补全整个生产线，让我们可以通过不同的形式直接触达其他人的时候，我们就重新获得了自我表达的做人的权利。这个时候 AI 就不再是我们的敌人，而是成为我们最可靠的伙伴。